哎呦，小弟弟，你去放风筝怎么不穿衣服呀？来来来，我来帮你穿上衣服，这样啊，你才可以去放风筝。乔治，乔治，快住手！那个衣服是我的，不是他的。哎，是谁在说话呀？我去看一看。乔治，乔治，快看，这件粉色的连衣裙呀，是小姐姐的。小姐姐我呀，还得穿着衣服去海边捡螃蟹、捡海星呢。哎呦，对不起，我给你穿错衣服了。不过没关系，库克，这里还有这么多的，来来来，我再来给你穿一件，这样啊，嘿嘿，你就可以边放风筝边吃苹果了。快住手，快住手，那个苹果是我的，快把苹果还给我。嗯，谁呀？是谁在说话？不行，我要去看一看。乔治，乔治，是我，这件衣服呀是我的，快看，我要穿上我的衣服，然后呢再穿着我的裤子。看螃蟹，我果园里的苹果呀成熟了，现在呀我要去摘苹果呢。没关系没关系，快看，这还有一件衣服，来来，我来把这个大棉袄给你穿上吧。乔治，乔治，快住手，那个大棉袄是我的，是我的。哎，这又是谁在说话呀？乔治，是我，看螃蟹，我是冬天的小妹妹，我现在呀要穿着大棉袄，穿着大棉鞋、二棉裤，快看，下雪了，我要去堆雪人、打雪仗啦！没事没事，还有最后一套衣服，有没有人要？有没有人要？有没有人要？哎，最后一套衣服没有人要，来吧，小弟弟，我现在帮你把衣服给穿上，这样啊，你就可以放风筝喽。